是早上的10点钟了，今天发现有一点点小感冒了，可能就是昨天晚上去外面玩的太晚回来了，在路上吹的那个风，然后早上起来的时候发现这个门缝这里啊有那个风灌进来，因为我这个门虽然关上了，但是它这个缝隙还是比较大的，加上昨天晚上风又大，我昨天晚上把这个里面烧了这个炉之后升温了，你知道吗？温度高嘛，这边温度高，这边也有冷风寒风吹进来是吧？试想一下，一边热一边冷，结果就把我搞出鼻音来了。看一下，听我说话的声音就知道了，应该是有点小感冒了。这个炭早上7点钟左右的时候就已经烧完了。昨天晚上我调的还是有点大这个口，睡觉的时候看一下里面吧。看看这里面烧得非常的干净，这里还剩下2个番薯，下次再烤。看一下，就是这个门缝，这个缝隙还是挺大的。虽然关上门了，但是这里有个缝隙，那外面一吹风，经过这个缝隙一吹进来，感觉到特别的冷，那个寒气。今天晚上想着办法把这个地方堵严实才行，不然那个风一灌进来。虽然说已经解决了小房车里面温度的问题啊，暖和了，但是这边烧的炉这么热，这边又吹着风，那个寒风吹过来，一热一冷这么一交叉，是吧？不病才怪。这个锡纸就是买这根管子的时候送的，因为这里有2个小孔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底下那个孔还好，插进去的时候它挡住了，但是顶上那个孔它是空的，没有插到那个位置，所以它会冒一点小烟，我就把它粘上了。今天我是这样子打算的，出去找找看，看看能不能够买得到那个气罐。如果买得到气罐的话，就拿气罐来自己做饭吃。我还是比较喜欢自己做饭吃的，在外面吃了这么久。上次我刚去北京的时候，大家也看到了，刚进来的时候那个气罐被暂扣了，他说不能带这个易爆物品进来。我是这样想的，如果说我能够在北京里面买得到的话，我就有说辞了，是吧？毕竟我是在北京里面买来用的，而不是在外面特意买进来用的，就是这么个意思。买不到的话就没办法了，我不会特意在外面买进来。把这管子抽进来，出去看看。拉链一拉，今天天气还不错，出太阳。先去吃个饭吧，吃个午饭，然后找到气罐的话，用来做晚饭吃。给大家看一下北方这边冬天下过雪之后的真实写照，哪怕现在是出大太阳，晴空万里，但是这个雪依旧是没有化，一堆一堆的。不过这雪是被那环卫工扫起来的，看到那个雪块没有？一块一块的，好像那个水泥一样。在南方的话，你看到还误认为是那个石灰来的呢，因为它真的很像石灰啊，白花花的。感觉北方这边的环卫工啊，会比南方那边的环卫工冬天的时候累很多，因为他们还多了这项工作，看一下，它就是除雪工作。原来他们把拉来的雪直接倒到那个顶盖孔里面去，可能这就是北方这边除雪的一个方式吧。这么大的草，看看像不像那个石灰，又或者像不像那个糕点啊？绿化边上这雪啊，那么多天了都没化，所以说没那么绵了，变硬了一点点。
哇，跟地上都连在一起了。老板，我想要2斤回去烧白菜粉条。好嘞。哎呦，2斤1两1，行不行？保温剂。吃完饭就买气罐。看看这边这条街，好多5金店啊，慢慢看有没有那个小气罐卖。老板，我问一下你这里有没有小气罐啊？没有。老板娘，我问一下你这里有没有气罐啊？气罐没有。没有。哎，没有卖啊，这气罐。问了几家5金店没有卖，有一个有那个枪头卖的时候，就是那个气罐专用那个枪头啊。烧毛的那个，我就搞不懂，他有那个卖又没有气罐卖，然后又去了2个超市也没有，这东西怎么这么难买？在外面也逛了3个小时左右了，现在回去了，出来那么久了。麻烦了，朋友们，我的碳应该是被人家顺走了，看一下，里面1颗碳都没有了。我刚才还纳闷，我说我的纸箱里面本来放在这里的有那个碳了，这里面好几斤了，6、7斤，有这么沉，怎么被风吹到这个位置来了？我回来的时候有点诧异啊，想了一下不可能，过来看一下，里面是空的，看一下。我走的时候我记得我是放在这个位置的，那个碳，这里还有个瓶子，那个瓶子也不见了，好像。是啊，那瓶子也不见了。哎，我纳闷他。哎，我就想着是不是捡那个废品呢？也不对啊，捡废品的刚好不要我这个纸皮，就拿我那碳呢，而且还拿了我那个瓶子。哎，这事我搞不懂了，麻烦了。没有这个碳的话，晚上我根本没法取暖。我这车子没什么，也没有什么损坏的，看得上那个锁也没有任何损坏，就唯独我那个碳跟那个瓶子，有个瓶子放在这里了，我一共2个瓶子被顺走了，就把我那个碳拿走了，那个碳里面还有个塑料袋的，那连同那个塑料袋应该提走了，就剩下这么一个空纸壳了。看看我这个纸壳他不要，这个他也不要，就唯独把我那个瓶子跟碳给顺走了，我真是服了，服了。我当时是这样想的，我那碳为什么要放外面呢？是因为那个碳比较脏啊，乌漆嘛黑的，我就没有放在小黄车里面，想着放在外面应该也不会要，我就这样放在这里。当时我走的时候，那个鞋子是这样子放的，那个锁也是锁里面的锁，就外面的锁没有锁，就是为了让人家如果来到这里看到这个情况的话，就是误认为里面有人，结果还是被顺走了。那个碳也不值什么钱了，应该总共也就是剩下10来块钱的那个碳，因为我用了好几斤了，买的时候一共20块多一点。我是服了，第一次听说有偷碳的，说是顺走啊，其实就是偷盗啊，不问自取啊，直接就拿走了。不知道是不是附近的谁过来拿了，这边上有那个围栏全部拦起来一圈，就那边很远的地方有个进出口，我就从那个地方进来的。要碳干嘛？我是服了。哎呀，不行，我得到附近去看一下，看看能不能买得到碳。如果买不到碳的话，今天晚上就麻烦了。那个碳对我来说非常的重要，现在天气这么冷，晚上取暖就全靠它了。我现在有那个炉在里面，没有碳没办法升温了，那个小黄车里面。哎，等去看一下了。现在天已经很暗了，不然等下人家关门了就麻烦了。这个也是这样，早去早回了。刚才搜了一下，离我这里5、6公里的地方有个市场比较大的，不知道那个地方能不能买得到碳，去看一下。哎，现在来到这个大市场这里来了，这边都是批发的卖菜啊什么的，厨具都有。
一般都是卖厨具的地方才有那个碳卖的。这个叫粤各庄批发市场，厨具是在2楼的，上去看看。老板，你这里有没有木炭卖啊？没有吗？老板，你这有没有木炭啊？木炭有没有？没有。哎呀，忘了，全部都没有。麻烦了，下去找一下。刚才问了一下那个老板，他说这边有好多的关门了，不知道那一家关门了没有。就他那一家有卖啊。15号，哎，没关。这我精装了嘛？哇，这么多碳，就拿一箱给我吧。啊，30就30了，10斤的是吧？对。啊，好，可以。这是批发件，还没过。哦，终于找到了。老板正在关门啊，他说拉走这个就关门了，还好来早了一步，吓死人了！这么重要的东西，没有的话今天晚上都不知道怎么过了。帮我拿2个，买了点这个饼，今晚上就吃这个了。回去了，天暗下来了。哎，真是被吓死了！我还以为买不到这个碳呢，要是没有这个碳卖的话，就麻烦了，在这里啊，这几天不知道怎么搞。如果说上快递买的碳的话，还要好几天。哎呀，还好找到了，找了好几家那个厨具店都没有卖啊，结果还是单独找到一家专门卖碳的，真是问了好几家。一般那个碳在厨具店里有卖的，以前这边没有。有这个碳我就放心了，就有了安全感了。这个也是10斤装的，不知道这个烧起来效果怎么样，比我之前用的那个长很多，一根也这么长，我之前那个都是这么一节一节的。试一下这个好不好烧？哎呀，现在手指头都冻僵了，吹那个风回来，麻木了。哦，这个碳不规则的，长短都有，短的这么短，长的也这么长。哎呀，试一下，赶紧生炉子了。现在回来了，今天晚上就不出去了，买了点这个饼，今天晚上就吃这个，然后烧炉烤火，先让小黄车里面的温度升起来先，升起来就安全了。这是刚刚买的那个矿泉水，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到里面那个冰渣，慢慢开始结冰了啊，看起来挺漂亮的那个冰渣。把灰倒了，拿回来。把这个烟囱拉出去。多放几块吧。主要就是鼻塞，其他还好，也没有什么。我就是鼻塞。对，是的。就这么一个小口，哎呀，刚点上去就有点效果了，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来的，看着挺好吃的，我就买了几个，买了一个韭菜饼跟那个茴香饼。刚才脚都冻麻木了，
现在温度已经高了，哎，虽然说有点鼻塞、感冒，但是热了就想脱外套了，脱太多也不舒服。想不到这个气罐这么难买，是不是这边管的比较严啊？搞得我都不敢买了，是不是怕出什么事啊？用那个气罐，所以说就跟我说的那样子，要在这边买得到才敢用。不在这边买得到的话，到时候你说不清是吧？拿什么不好，拿走我的碳，那个碳相当于是我的救命稻草来的。如果没有这个碳的话，今天晚上可能我不会在这里待了，因为我这个太单薄了，这装备啊，这睡袋，加上自己也有点那个鼻塞，尝一下这个茴香的吧，茴香煎饼，还有个韭菜煎饼。原来他是拿那个茴香叶啊，放到里面去煎。味道可以的。哎，这2天主要也就是等了快递，然后没想到今天有点小感冒。所以说，如果你不把这些事都搞定的话，你就很难说出发。想做饭又没买到气罐，就这样子出门在外啊，有时候很多事都是身不由己的，很多意想不到的事情。就像今天想到我东西会被人拿走，在这里热点水来喝是可以热的，这温度很高上面，毕竟鼻塞了要喝点热水。等下喝点热水啊，差不多就睡了。哎呀，这个温度太舒适了。睡觉前等下把这个安全装置给挂上。这水放在这里，看到那个小气泡没有？还是有效果的。鼻塞啊，现在多喝点热水。这水挺热的了。等下肯定还得再加多一次碳的，因为我今天生炉的比较早的时间，生炉的时间是5点多钟，天刚暗下来。等下起码还要加多2、3块那个碳下去，应该能够一觉睡到自然醒，不是什么问题。喝点热水真舒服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炭烧的还是挺缓慢的。哇，好热！哎，看一下，睡觉了。好，就这样子堵住这个缝就好了，这样不会灌风进来。底下还好，就是这个地方缝隙比较大。